那个男人，然后再自杀。放弃这个热爱人类的恶心肉体，再重生，重生，尽情嘲笑、蹂躏这些可恶的人类。为什么在最后一瞬间突然停止了攻击？就像卡西乌斯，你曾说过，爱情具有伟大的力量。你说的没错，我终究输给了那无谓的爱情。永别了，艾夏，艾夏。还是说，我只是想念你了。你觉得还有机会吗？我会坚守一切结束。你觉得还有机会吗？不管在任何道路上，一切。